5天前的训练240公斤深蹲，我的胸腔受到了极大的压迫，我认为可能是产生了伤病，但好在的是，通过这一次的试错，我使得自己进阶到了深蹲的另外一个思考过程。一个就是幅度，从侧面的视角，240公斤的深蹲幅度是明显是不够的。整个上升过程的时候，我身体是产生了前趴的状态，那么我背部剪切力非常的大，强行用胸腔跟超过我3倍以上的体重的重量去对抗，我的胸腔其实没有出现所谓的疼痛，只是说我没有办法去呼吸得更好，或者是去带我的腰带的时候有明显的压迫。但是深蹲腰带系紧和系松区别还是非常大。当时的时候心里是想着比赛可能完蛋了，但好在是做了技术上的调整，通过更强、更合理的牵张反射，把它弹射到我的身宽身膝非常舒服的有一个位置来突破，所以幅度不是我最担心的问题。我觉得这个技术的问题，那么我比赛会去获得有效得分的几率就会越高。在今天的训练深蹲225公斤，我就做出了相应的表现，而且感觉非常好。只是说在比赛前的这3天，我需要的是大量的休息和恢复，伤病是没有完全痊愈。但是我相信恢复的期间可以保证我在比赛的时候能够顺利的完赛。